刚早不是弟兄们不卖命，是突然杀出了游击队10几条船，几百号人马，弟兄们实在是扛不住，才撤回来的。我说的都是真话，如果是瞎话，天打五雷轰啊！要不然我不能死去这么多兄弟啊！印钞纸到底在被你们打沉的船上，还是跑到的船上？跑掉的那艘船，明显比其他的船速要慢，应该还是。马得，你刚才说海上的交火就发生在不到1个小时前。没错，如果真的那些印钞纸在那艘船上，他们现在应该在澳门的某个地方藏货呢。不过澳门这么大，我们也不知道是谁干的，实在是不好找啊。那个大风1号的河蟹，这2天有什么动向？何贤，季馆长，你现在说何贤？大火。大风营号前天就挂出了牌子，说要盘涨3天，何贤肯定在营号里。肯定。你的人啊，到底见到他本人没有？这个还真没有。不过营号有规定，盘账的时候，总经理和司理必须在，其他人一概不能进入。何先是那里的司理，所以他肯定在营号里。而且我的人有查到，他的太太每天在给营号里送饭，这个绝对不会有错。走。大爷，我得走了。好，子佳，你送贤哥回家。后面的这个放好啊。特务部门找上门来了，怎么办，贤哥？志总，继续开。好。来啦，来啦！谁呀？是你？什么事儿啊？大晚上往别人家里闯？哎，你们是什么人呐？啊，半夜3更的，你们竟然私闯民宅啊！那位是谁？这位是皇军驻澳门的机关长泽大佐。都凌晨2点了，怎么何先生居然都不在家呀？你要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都说了阿贤在休息，你这样太没礼貌了。你不能这样。泽机关长，黄队长。谁？阿贤？怎么了？这是？是特务，去开门。我，快去！谁呀？来了。是你？都说了，阿贤在休息，这样太没礼貌了。不能这样。泽机关长，黄队长。贤哥，你好像今晚没少喝呀。儿子过生日，开心就多喝了2杯。这喝的有点多，我就先上楼睡觉了。怎么，泽机关长、黄队长这么晚了来我家，有什么事儿吗？何先生啊，今晚一直都在家？爸爸，当然了。妹妹，
好可爱呀！哥哥，今天过生日是吗？嗯。爸爸今天有事儿，没在家陪你过生日，有没有不开心？爸爸一直在家陪我过了生日啊，我怎么会不开心？妹妹，今天哥哥的生日蛋糕好吃吗？好吃。好吃啊！那你吃了几块？2块。2块，那么好吃啊！叔叔也想吃啊。那除了你和哥哥，还有谁吃了那么好吃的生日蛋糕？还有妈妈和阿公。妈妈和阿公呀。那爸爸为什么没吃啊？哎，叔叔在，因为他不在家，对不对？不是啊，是因为切给爸爸的。那蛋糕上有花，西妹喜欢，爸爸就给西妹吃了，自己没吃。泽基馆长，黄队长，我再问你们一遍，你们3更半夜来到我家，到底是有什么事儿？贤哥，别激动，我们就是来查重案子。查案子要来我家查案。黄队长，如果你说不清楚的话，那我可报警了。何先生，怎么不接啊？要不我帮你。喂，阿谢，是我。柯医生，什么事儿？万吉在我这里，你尽快过来一趟。何先生，我正好有车，不如我送你去诊所。不用麻烦了。不麻烦，晚上叫车也不方便吧？再说，刚才因为误会，给何先生家里添了麻烦，就当是我赔个罪吧。怎么，何先生连个顺风车都不敢坐啊？莫非马老板那边有什么不方便？既然这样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您真的太厉害了，不光能治病，还能伪造病情，甚至连那个日本医生都被您瞒了过去。你到底用了什么奇招？怎么了？我没有什么瞒天过海的本事。万琪，他真的得了严重的肺结核。肺痨病人样子我不是没见过，两眼无神，说话无力，全身病恹恹。万琪他每天风风火火的，从早忙到晚，从来没有耽误过工作。他只不过是咳嗽多了一点，怎么就得了肺结核这么严重呢？是我输了，和你一样，我也被万琪那累不垮的样子给瞒住了。明明我是医生，明明我听见他咳嗽的很厉害，可我除了提醒他去做检查，我就是没往心里去。直到刚刚，欧队长把他救回来，送到诊所，我才发现他病得那么严重。作为医生和朋友，我真的太失职了。
怎么了？没事儿，往这边走吧。怎么了？人呢？不哥，跟丢了，怎么办？赶紧给杰哥说去。他们是冲着你来的。英文，你先回学校吧，从这边走。那你呢？我没事儿，先回去吧。大哥跟丢了？什么？跟丢了？3双眼睛6条腿，连个活人都追不着！我要你们干什么？赶紧给我找去！要不然你们自己回去找泽机关长抿罪去，听见了没有？用不着了，黄队长。哎呀，贤哥，黄队长，想跟踪我何必这么麻烦？我亲自送上门来了，想问什么尽管问吧。贤哥，你误会了，我跟他们说别的事儿呢。那个怎么可能安排人去监视你呢？真不是啊？真不是，真不是。不是就好，不是我就放心了。毕竟我也是个生意人，如果身后一直跟着这些特务队，其他人怎么看我？知道的，以为黄队长关心朋友，免费给我请的保镖；那不知道的，不得以为是泽机关视我为抗日分子，随时随地要对我下手，这我以后还怎么做生意啊？贤哥，你多虑了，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有没有，黄队长心里清楚。我只想说，我以后不想看到他们了，要不然，我就真把自己当成抗日分子，亲自去到泽机关长面前自首了。真到了那个时候，我保证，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黄队长以前交代过的、犯过的事情，黄队长以前留下的签名墨宝，我一个不少的全都交给黄局，这样也不用监视了。怎么样，黄队长？贤哥，你说笑了，我保证以后像今天这样的事情绝对不会发生。当真？当真。如果有人还敢打扰贤哥的清静，那我王公杰第一个不饶他们。啊，好。老婆孩子还等我吃饭呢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慢走，慢走啊。威胁起老子了，大哥，你何必对他这么忍气吞声的呀？要我说，咱一不做二不休，给他。那是说能干掉就能干掉的吗？他手里有我们的把柄呢。何况现在今非昔比了，他现在是什么？大丰银号的代理总经理，还是什么大西洋银行的华人业务经理？实在是动不得呀。那接下来怎么办啊？还继续监视吗？机关长有令，每天得汇报他的动向。可是什么呀？啊！你们要再敢让他发现，我饶不了你们。你们想仆人、华人分个井水不犯河水，但中国也有一句成语，叫唇亡齿寒。仆人也好，华人也罢，既然我们生活在同一片土地上，守望相助，就是我们唯一的选择。在过去的1年时间里，我们华人做到了这一点，但这一次，仆人能不能做到，就要看在座的选择了。说得好。
你这回订的货怎么跟重庆以往需要的不一样？反倒更像是北边需要的货。都是订货，谁来用，用在哪里，对你来说没有任何的区别。可你也知道，葡萄牙政府一直是坚决反共的。你别忘了，在澳门，我们有一个共同的敌人，就是日本人。我发现，不管每次遇到什么问题，何先生总是能用最简单的道理说服我。好啊，我反正只负责给恒丰宇供货，其他的我一概不问。谢谢。那这批货什么时候能集齐？有很大一部分我手头就有，至于其他的，给我半个月的时间。好，那我们一言为定。没问题，一言为定。sou eu. O que disseste? Que motivo? Que raio de passe? Certo, vou tratar disso imediatamente. 出什么事了吗？我公司的一批货在拱北通关的时候被日军给扣了，理由居然是没有泽机关开具的狗屁通行证。泽机关？什么时候通关还需要他们的通行证啊？ Diretor Lobo! Calma. Que diabos está a acontecer? Por que minha mercadoria foi perdida em Portas do Cerco? E agora, por favor, explica-me. O que é esse passe da agência só? Senhor Rodrigo, não é só sua. Desde as primeiras horas desta madrugada, todos os navios e cargas portugueses com destino a Cantão, Hong Kong, por terra ou mar, foram bloqueados pelos japoneses. O pretexto é mesmo. É necessário apresentar passes emitidos pela agência SOL para liberar qualquer coisa. Com que direito? Com qual direito? Isso é claramente uma retaliação pelo governo ter recusado as condições deles. Diretor Lobo, os japoneses só querem proibir atividades anti-japonesas dos chineses em Macau. O que os portugueses têm a ver com isso? O governo não pode sacrificar os nossos interesses por eles. Exatamente. Como sobrevivemos? Eu compreendo as preocupações de todos. Já estou a contactar a parte japonesa o mais rapidamente possível para negociar e tentar devolver a mercadoria no menor tempo possível. Fiquem tranquilos, pois certamente darei uma resposta a todos. Faça isso o mais rápido possível. 哦，霍的事纯属误会。上次日普联席会议，贵方不是指责反正明明获得了联合技术权，确保走私猖獗的责任推给澳门政府吗？既然如此，司令部也不想诿过于人，所以才下达了严令，开展一次查禁走私行动而已。哎，你该查走私呢就查走私，可为什么把澳门铺商的货全扣了？难道所有的铺商都是走私犯吗？是不是总有核查过才知道吧？老北局长放心，司令部已将核查工作交给了我子机关，只要核查确认不是走私，所有商船货物一定完璧归赵，保证放行。这还差不多。那核查需要多长时间呢？这个嘛，短则10天半个月，长则1年半载。总之澳门的防御活动什么时候平息，我统筹出来，一定第一时间迅速核查，确保澳门葡商的合法利益。 1年半载，葡商被扣的货大部分都是生活物资，1、2个月就霉烂变质了。你核查完了，我卖给谁去？泽大佐，你可别忘了，咱们葡日两国可签订了正式的商约，你这属于赤裸裸的违约行为。我只是在流行公务，说一千道一万，澳门是葡萄牙的澳门。 大日本帝国也始终希望与澳门葡人保持良好的合作关系。只有贵政府与澳门葡人，要不要为了那些不想干的人合适？
偏偏给自己过不去，就看你们的选择了。茶喝的有点多了，不好意思，失陪一下。虽然严峻呢，也不是没有解决的办法。我是个医生，头痛医头，脚痛医脚，正是行医的大忌。只有从根本上找到病人的这个病因，对症下药，才能彻底的医治。澳门也是如此。之所以澳门一直被日本人轻易的拿捏，就在于澳门有它根本的弱点。澳门根本的弱点只有一个：交通。没错，澳门天生就是一座孤岛，一切的民生和经济完全依靠对外贸易，而日本人现在占据了周围所有的地区，一旦他们用出封锁这一招，澳门马上就会陷入绝境。这国内外的进出口始终被日本人卡住脖子，只不过现在是轮到了蒲商的头上，这确实是个老大难的问题，很难解决。梁老，我倒觉得有一个一劳永逸的解决办法，而且条件已经成熟了。组建一条多方合作的地下物资运输线。先不说这大豪帮，历来就是澳葡政府的祭祀对象。你提什么？共产党？你觉得我们国民党能和他们合作吗？梁老啊，这都是中国人，为什么非要分个彼此？不是我要分彼此，是共产党要另立山头，不服国民政府的管辖。现在重庆方面跟他们是水火不容，你这个时候你让我澳门党部跟共产党合作，可能吗？梁老啊，我们今天讨论的是什么？是怎么能让澳门的葡华两界团结起来，连葡人和华人都能够争取团结。中国人之间为什么不能也团结起来，一致对外呢？梁老，别的事情我不清楚，但我知道，香港沦陷之后，我们一路从香港逃亡到了澳门。欧大队长不顾生死救了大家，澳门粮荒保护印钞纸，靠的也是欧大队长跟他的游击队仗义出手。梁老，这些都是咱们一起经历过的事实，人家都没分个彼此，甚至什么条件都没讲。我最近看了2篇文章，是一位香港的朋友给我的。一篇是中国共产党为太平洋战争的宣言，另一篇是中共中央关于太平洋反日统一战线的指示。梁老，我不是共产党，不会跟你搞宣传，这你应该相信吧？当然，对你我是信得过的。这2篇文章每一句讲的都是团结，不分阶层，不分党派，不分民族，不分国家，甚至要求共产党员都要跟国民党党部合作。人家是这么说，更是这么做的。而澳门就是最大、最直接的受益者。梁老，共产党都没有分彼此，为什么在您这儿就要分个3、6、9等呢？
共产党真能那么无私，给我们运物资？梁老，过去这么多次事实，还不能证明吗？我相信，只要是为了抗战，欧队长跟他的游击队绝对二话不说。我给葡萄牙鬼佬运货，他们想得美。三爷，过去澳门几次陷入绝境，无论是运粮、港币战，还是偷运英钞纸，大豪帮都是仗义相助，从来没说过半个不字。为什么这次就不行了呢？救澳门啊，是跟你们合作，是替自己兄弟还有澳门的中国人办事。这些鬼佬算什么东西啊？我凭什么帮他们？我知道，政府和葡商对您和大豪帮是有一些不公正。哎，那叫有些不公正。哎呦，这么多年来啊，他们把我们大豪帮啊定为海匪走私犯，他们缉拿过我们多少船，通缉了多少人，在他的苦窑里又关过我多少弟兄。可那毕竟都是过去的事了。好，我们不论过去，就讲眼下。他们跟那个日本仔签了那个什么7项合约，废了木帆船，剩下的那个电扒机船啊，也全都得在这个港务局啊注册之后才能航行。这个你知道吧？知道。我大豪帮啊，8成以上都是木帆船，这么一来啊，就断了我大半的活路，剩下2成的电机船啊。我也总得跑一些正规航运，替弟兄们赚一些干净钱吧。我把注册申请啊递到港务局，你猜结果怎么样？结果没通过。何止没通过？这个罗德里啊，仗着自己是葡商的头头，港务局的总监督，说这个什么注册船只的名额太少，日本人给的太少，留给他们这个葡商都不够，还说我们这一群走私犯，晚上偷偷摸摸跑几趟就行了，还来占什么这个正规船儿？他真这么说？就是这么说，连正眼都没有瞧我。这个罗德里呀，偶桑啊，这还是我们一起拼死拼活替澳门运来了救命之粮之后的事啊。这个罗德里呀，哎，端起碗吃老子的饭，放下筷子就摆他仆人大老爷的谱，逼得我们啊大豪帮没有活路。现在他的货被日本人给扣了，倒想要我救他，对不起，办不到，门都没有。三爷，这件事确实是罗德里做的不地道，但当下是特殊时期，我们共同的敌人是日本人，大家合作组建地下物资运输线，不单单是为了帮助葡商脱困，更是为了支持国内抗战大局的需要。大豪帮向来忠义当先，三爷您更是心胸如海，我相信，为国为民，您一定会大人不计小人过的。要是我咽不下这口气呢？那不然这样，豪海俱乐部在港务局注册船只的数量，我再向罗德里帮您争取争取。您原先申请了几条？5条，不过现在5条可不行啊，我要翻倍，少1条都不行。行，我帮您争取，这行了吧？这还不够。您还要什么？我要罗德里啊亲自向我黄山河倒茶赔罪。三爷，这就不必了吧？伙尚，是这个罗德里啊，瞧不起我大豪帮在先，难道他不该向老子倒茶赔罪？要是他不干啊，葡商的货，我大豪帮也没有办法帮他运。叔叔，你看，后面有日本人的缉私船。弟兄们，走前面的岛礁，咱们的船小，穿过去，小日本就追不上咱们了。
钟馗，转向，快转向，转向，快转向，转向，转向！贤哥，等一等，刚刚收到个消息，出了个事。您说。阿叔，怎么了？三哥，我们的船被抢了，其他的弟兄都没了。妈的，谁干的？日不联合祭司队开的枪，还有罗德里的商船，帮他们拦了路。罗德里的商船。有艘船回澳门，赶巧不巧，刚好碰上了港务局缉私队在追一条大豪帮的货运走私船。缉私艇上有日本监督，非要我的商船配合他们拦截一下那艘走私船。船长没办法，只好拦了一下航道。不过船长说他们船小速度快，我想他们应该能够逃得掉。好了就好。我现在担心的是黄三河那边会有什么误会，以为我故意跟他们大豪帮为难，所以追出来，拜托你帮我带句话，跟他们道个歉，解释一下就行。知道了。这样，我现在去找三爷，把话带到。好，那就拜托了。三爷去了横青岛啊，那霞少呢？傍晚的时候，三爷飞鸽传讯，叫霞少也赶过去了，说是有急事儿。知道是什么事儿吗？不知道。怎么就这么巧？飞仔，我有急事，必须要见到三爷，能不能麻烦你派一条船，我找个人去一趟？行，我这就去安排，1个小时之内出发，半夜应该就能到。好。当场就打死5个，整条船的走私货物咱们全部缴获了。要不是要赶在那个船沉的时候把货全部搬上岸，那跳船的几个咱也都能抓住他们。机关长，这整船的货物是好几10根金条呢。罗德里的商船也参与了拦截，缉私队的命令，他敢不拦？这就好，福山跟花莲互相拆台，比打掉大豪帮一条走私船重要。这笔货就交给你特务队了。ありがとう。老胡，不过也不能白拿啊！你马上准备10根金条，等一下送给陆白。为什么要送给陆白？奥府政府第2次投票在即，陆白在政府官员中影响力不小啊。对这种那个，有的啦，你这懂不懂啊？陆白那家伙见钱眼开，你刚走这手笔，管用，送。你是说罗德里真的答应了，还愿意给黄三河倒茶赔罪？事关全体仆商的出路啊，这点轻重啊，他还犯得起？哎呦，这个罗德里啊，一直是眼睛长在脑瓜子顶上，让他服软不容易，有他带头，仆商啊，没问题了。那政府这边呢？哎呦，葡萄牙政府极其反共，地下无字线的事情，政府这边只能按理搞，不能摆在明面上。这样，我私下里啊找总督透透气，再拉2、3个靠谱的，加上罗德里，这样的话，明天的票应该没有问题。那投票的事就全拜托你们了。放心好了，我答应的一定会办到的。对了，
我也有2件事情想跟你说。